这款是博士的 FU6 Plus 啊，也是博士今年新出的一个新品，极具性价比、极具竞争力的一个新品。全自动的一个智能锁啊，该有的功能它全部都有。那这是配的一个电子感应锁体啊，它并不是纯正的电子锁啊，电子感应锁体啊，这边有个线。博士的卡片还是非常漂亮的。OK， 我们看一下下面。这款锁的话呢，是可以说定位是博士的一个全自动智能锁里面的一个入门型号，但是旗舰机该有的功能它全部都有啊，造型也是非常的饱满大气啊，人脸识别，视频可视、指纹卡片、密码、远程钥匙都有的啊，这边还有一个贴心的防假手的一个设计。这款锁的话呢，也是全球支持联网的，采用的是涂鸦联网平台。那我们看一下后面板。这款锁的话呢，它采用的是2块锂电池供电啊，双电路供电的一个设计啊，就是这里有一块电池，这里还有一块电池。一块电池没有电，它第2块电池也是可以保证你智能锁的一个正常运作。一大一小2块电池。那这款锁的话呢，它的对标型号啊，你说品牌相应差不多的话有，飞利浦的702 FVP， 但是702 FVP 的话，它只是1块电池，相对来说更像德诗曼的 Q50系列的旗舰型号啊，但是它的拿货价格包括品牌的一个溢价都比德诗曼要好得多。OK。